二女笑笑剧场。查查查！喂，你哋做咩边个落车啊？老师，你俾人 DQ 咗噶啦，走啦！架车我哋噶啦。好嘢啊！我哋越嚟越多车车啦。终于来到香港啦！要不是我们的字，耶！又有游客嚟振兴我哋经济啦。香港欢迎你。哼，你们气的、辣的，连水都是我给的。要不是我们照顾你，早就完蛋了。你们的洞室自古以来都是我的，戒指也是我的，你们打蛋戒的路都属于我的。哈哈哈！我哋困翻嚟个车都被人抢埋，今次真系报应啦。路都冇埋，点算好啊？喺呢个时候，梗系出生意 fit 啦。喵喵喵喵喵喵。